海角7号再创高峰。2002年，《我的野蛮女友》主题曲《I Believe》让范逸臣一出道就从街头红到街尾，因此被冠上情歌王子的称号。当我在你家门口，范逸臣刚出道就成为歌坛瞩目的新人，没想到2年后因为内急酒后失态，不小心被狗仔拍到，情歌王子的形象瞬间破灭。我觉得这个是真的不太好的示范啊。不过他的照片那个还蛮帅的哈，能够撂成这样。这个负面新闻已经重创范逸臣的形象，让他沉寂了2-3年，直到2008年，范逸臣饰演《海角7号》的阿嘎，缔造了国片票房奇迹，也让范逸臣尝到大红大紫的滋味。你怎么去那么久？哎，他们2个不是仇人吗？留下来，或者跟你走。海角7号将范逸臣的事业推向高峰，不仅广告代言接不完，还举办个人演唱会。然而范逸臣最喜欢的还是摇滚。2009年决定组成酷爱乐团，从情歌王子摇身变成摇滚叛逆小子。娱乐大风暴，我是吴大维 ，and 我是 Crystal。好了，当然了，希望在这个节目里面呢，咱们的好听好玩的话题呢，可以跟咱们年轻朋友们跟这个所谓的样美眉，这一群超可爱的样妹妹，她们可都来头不小。每个人对咱们的娱乐圈都有另类有趣的看法。样妹妹的活泼可爱和反应，保证让你叹为观止。你带着我，对不对？有一个沟通，让各位了解一下娱乐圈时下的一些话题，跟咱们生活有什么的关系，对不对？了解一下嘛，对不对？沟通一下嘛，对不对？没错，交换一下意见。好，那么今天呢，其实有几位特别来宾来到我们现场，很高兴啊。对。那么他们是谁，暂时不要说了。OK。那么其实也是跟音乐有关的。OK。对。所以呢，咱们在开始之前呢，应该要问咱们每一个问题啊，对不对？我们的问题呢，我们看，哎呦，厉害了，简单了。对。你来问，我来问。你问。OK。问题第一，请问样妹妹们，你们认识酷爱乐团吗？请作答。哇，总共5个叉，所以是10个圈的。10分钟，5个叉10个圈，对不对？对。所以各位看到了，圈圈代表认识，叉叉代表不认识。OK。所以还是认识的多好险，不然的话不知道该不该出来。因为其实这个团体呢，其实应该这么说了，对不对？说红肯定红，对。但是说不红也可以这么说，但是为什么要这么说呢？待会儿让我们来个现身说法，好不好？让我们今天欢迎酷爱乐团。享受起夏天的热，穿越条幸福的河，像座村大象的蛇，不自量力，说真的有何不可？我想写歌，当天是空的，地是暗的，我要为你照进狂热，让你疯狂，让你渴。让全世界知道你是我的，天气疯了，海水滚了，所以我要无乐不作，不要浪费每一刻快乐，当梦的天行者。
自我介绍。对 ，Hello， 大家好，我们是酷爱乐团，我是范逸臣，我是阿龙。Ben 啊，好久不见了，应该不对啊。现在这个整个造型都变了嘛，对不对？全新的样貌出现。对啊，这个我们都看过了，只是呢，就叫我们一步一步来，好不好？这个阿龙先旁边先休息一会儿，不是我就听不是听 OK， 很简单的，很简单一个问题，为什么要组这个酷爱乐团 ？Why？ 其实答案也很简单，因为想要做自己的音乐啊，是的，对，因为我们知道范逸臣一直很坚持摇滚这件事情，对不对？是的，其实不是坚持，是自己很喜欢呢。所以这一次这张专辑就是我们两个独立完成的，作词作曲、编曲到制作都是我们按照我们自己的想法，然后就是想做什么就做什么，这样没有限制。CD 就送给主持人，谢谢，请多指教，谢谢阿龙啊，谢谢阿龙啊。好，那么其实你看，那之前呢，你是出过几张这个所谓的抒情专辑？4张，还有1张精选集，这样。整了4张、5张之后才做自己要做，你看那之前不是活受罪吗？是这样子对吧？不是，别这样讲，至于的。没有，含泪在出专辑，心酸的。之前真的不是在含泪，真的，就是咬着牙撑着这样，不是有点，因为之前其实是一种我觉得是成长跟学习，不然也不会到现在说可以自己作词作曲，然后到制作一张专辑，它其实是一个学习的过程啊。对，因为我刚出道的时候是个新人，我只会唱歌，其他都不会，还不了解。我也不了解，我也不写歌，也不作词，那更不用说当一个制作人。那现在到了一定的成熟度，就是在思想上面或者在音乐的能力上面，所以就自己做一张。那虽然我们这个是一个摇滚的专辑，但是里面还是有一些抒情的东西。对，所以我并不排斥抒情，而是说没有必要加入这个没有必要整张专辑或者是好几张专辑都是这样的东西。我希望可以有更多新的元素在里面。那为什么不就自己出来唱就好了？可以当个什么像个 Peter Frampton 啊，或者是一个独立的一个摇滚歌手。请问阿龙是什么原因？这样讲啊，我在问阿龙的立场。对啊，你为什么要加入呢？酷爱乐团主打歌竟然没人知，妹妹们知道酷爱乐团的主打歌吗？谁知道全名的？名字里面有龙吗？糗到爆的酷爱乐团广告